大家好，下面为大家播报一下最新的这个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这个疫情实时追踪的。那么这数据更新至今天早上的8:29的。那我们先来看一下国内的疫情，现在国内的话，累计确诊是81960的，那比昨天是上涨了114。累计治愈方面的话是74196的，比昨天是增加了405的。那我累计死亡方面的话，今天是3293，比昨天增加了6例的。那我们看到现在累计死亡的话，今天是比昨天多了几例。现有确诊方面的话是4471，比昨天是减少了297的。那么现有重症方面的话是1235，是比昨天减少了164的。我们看到现在现有重症的话，人数在大幅度的减少。那么境外输入的话是541，比昨天是增加了67。我们看到现在境外输入是成为一个最庞大的一个感染源之一啊，所以这个非常值得重视。当然现在国内也是在这个防输入方面是有所加强，然后在各种措施方面也增加了这个更严格的这个措施啊，强制必须要隔离14天，而且这个隔离费用是自付的。好，那我们下面来看一下这个累计的这个确诊的这个地图。那首先我们看到呢，目前来说，湖北方面的话有67801的累计确诊案例的。那么在广东方面是1433，河南是1275的。接下来是浙江1241，我们看到浙江和这个河南都是1200多。那湖南是1018的，那这几个省份的话，目前是这一个累计确诊案例最多的几个省份。我们先来看一下境外输入的这一个top 10的这一个省市。那首先第一位是北京啊，北京累计确诊境外输入的话，差不多达到了150例的。那么接下来上海的话大概在110多，广州是大概在80多，那么甘肃的话也是挺多的啊，大概在这个40多左右。那其他剩下的就是福建、浙江、内蒙、天津、山东、四川。那境外的这一个输入的新增趋势的话有所上升，那可能是现在这个回国的人员是吧，这有所增加也有所减少。那么随着这一个后期的话，更加多国家的这个边境封这个关闭的话，那可能后面的这个境外输入会有所减少。那么境外输入的这个累计趋势的话，我们看到现在是仍然在增长大概在已经有500多。全国疫情的新增的趋势我们看一下，现在全国的话疫情的话现在是处于一个比较低的一个增长的情况，那主要是在境外输入为主。那么这个疑似重症方面和这一个现有疑似现有重症方面的这个趋势是大概是这样的，这累计确诊大概已经是在比较平稳的一个状况。那么现有确诊和现有疑似方面的话，还有现有重症方面的话，都是已经在一个比较小的一个范围内。累计治愈的话，现在是7万多啊，7万多。那么累计死亡的话，是在3000多的，在国内的情况。治愈率方面的话，我们现在看到国内的治愈率现在已经达到了90%，这是比较高的，在全球范围内。方面来说都是非常高的一个情况。那么这个病死率大概在4%左右。好，湖北方面的话我们就不看了，现在这趋势基本跟国内的这个大的趋势基本是相同的。下面我们看一下这个国内的各个省市的这个疫情的情况。那么我们按省市分，首先呢湖北方面的话，现有确诊仍然是有3431的。那累计是67801，治愈61201，死亡是3169的。
香港方面的话，现有确诊是有300例的，那么累计是410，治愈是106，死亡是有4例的。那台湾方面的话，现有确诊是204，累计确诊是235，治愈是29，死亡是2例的。那北京，有现有确诊154，累计是565，治愈是403，这一个死亡是8例的。上海方面的话，现有确诊116，累计确诊是451，治愈330，死亡是5例的。那其他省份的话，现有确诊是少于100，我们就不一一的念了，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数据，各个省份的数据。那现在很多省份是已经清零了啊，像西藏、贵州、安徽、青海啊，然后宁夏、新疆、海南啊等地都是已经没有这个现有病例了。好，下面我们来看一下这一个全球除中国以外的海外疫情的情况。那么现在我们看到这个海外的疫情的话，是非常非常的严峻。现有确诊方面的话达到了325771，那比昨天是增加了23291，现在一天是增长了20000多，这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数据。那么累计确诊方面达到了380721，比昨天是增加了26629的。我们看到现在累计的确诊方面，中国以外的地区已经达到了38万，将近40万的情况。那可能明天就会有40万的情况了。那么累计治愈方面的话是37408，较昨天是增长了2144。我们看到现在治愈的这个速度是比较慢的啊，比较慢的，只有这个2000多，那相对增长的20000多来说，只是达到了1/10。那么累计死亡方面的话是达到了17542，比昨天是增加了1194。那死亡方面的话也是在大幅度的上升啊，这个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数据啊，死亡这一块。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海外多个国家的累计确诊的趋势。首先意大利仍然是在攀升，看不到这一个下降的这一个趋势的苗头啊，包括其他所有的国家啊，除了这个韩国和日本的曲线比较平稳以外啊，这两个属于亚洲国家比较平稳以外，其他国家的曲线都是在直线上升的，这是一个非常不好的一个趋势。那中国海外的这个确诊的趋势的对比，我们看到现在是中国累计和中国现有，我们的曲线是在比较平稳的一个情况的，但是海外的累计和海外的现有都是在大幅度的攀升啊，这个是全球的这个大爆发已经无可避免了啊，这已经很早就无可避免了。现在唯一解决办法就是尽快找到这个药物或者这个疫苗啊。现在我们看一下这个中国海外的新增确诊的情况，我们看到中国的新增确诊是在百位数啊，就是只有100多位。那么海外的话是有20000多啊，非常的严峻。那么治愈率方面的话，中国达到了90%，但是海外的话现在治愈率是在10%左右啊，是比较低的。那病死率来说，现在海外是在4%多啊，已经超过了中国啊，差不多在5%，那中国是在4%左右。那么昨天新增确诊的最多的国家的 top 10，首先第一位是美国，美国是连续多天增长超过10000啊，美国现在很多人说美国的数据已经掩盖不住了啊，真相掩盖不住了。那到底这个病毒是否真的是由美国引起的？现在仍然是有待探讨。意大利方面的话也是在5000多的增长，和西班牙、德国、法国啊都是增长的非常的快。那么现在伊朗、瑞士、英国、奥地利和巴西这几个也是相对比较快的，但是相对于其他国家来说还是算比较慢的。这个是欧洲的各个国家的这个新增确诊的这个趋势。那我们看到意大利和这个西班牙这个新增确诊的这个增幅是有掉头的现象，今天
可能开始已经重视起来，人们不敢出门了。那么亚洲多个国家的话伊朗是已经在走下降的趋势，那么韩国和日本也是在走下降的趋势。北美方面的话，美国仍然是在大幅度的增长啊，看不到这个减缓的趋势。那么加拿大方面的话，是在比较平稳的这一个增长的情况啊，增长的这个速度相对比较慢啊，暂时来说。那我们看到现在海外的话，累计7天的这一个增幅的话，增幅这一周最快的是美国，然后德国、英国、奥地利、瑞士、西班牙、比利时、荷兰、法国和马来西亚的。那其中美国方面的话，已经这一周的增长比例达到了1000%，超过了1000%非常的恐怖。那我们看一下这个海外现有确诊及各州累计确诊的这一个周比，我们看到这个情况这个是每个州的这个州的比例情况。那海外疫情现有确诊周增幅的话现在是这一周是62%，上一周和对上一周都是在198%、190%，差不多200%的情况。那再上面的是300%多啊，200%多。这个形势是非常的不容乐观。下面我们看一下海外的各个国家的这个疫情的情况。那首先看一下意大利方面，是海外疫情最严重的一个国家，昨天是新增了5210，那么累计达到了74386的，治愈是9362，死亡是7503的。那美国方面的话，新增确诊是12017。累计确诊是65534，治愈是361，死亡是941的。西班牙方面的话，新增7937，累计达到了47610，治愈是3355，死亡是达到了3434的。那德国方面的话，今天新增1970，累计达到了37323，3547的治愈和206的死亡的。那我们看到意大利的死亡率是非常的高的已经超过了10%，已经超过了10%。但是呢，德国方面的这个死亡率是非常低的非常低目前为止只有206的死亡率。那到底是病毒在意大利特别毒，还是说因为治疗方面的技术问题，还是说医疗资源，还是等等其他方面的问题，我们现在暂时还不清楚。那包括西班牙方面的话，这个死亡率也是非常的高的西班牙的死亡率也是在大概在8%左右，大概在8%左右。那意大利是超过了10%。伊朗方面的话，这个死亡率也是在大概在8%到9%左右。法国方面的话，是增加了2933的，总共达到25233。治愈3900，那么死亡是1331的，其他国家的话累计是少于20000的大家可以看一下这个其他国家的这个情况。现在每个国家的这个增长的数据都非常的大每天都是数以百计、数以千计甚至美国的过一万，每天超过10000的这个增长。那么我们也看到一些国家是没有增长的像南非俄罗斯、菲律宾、新加坡、印度这几个国家是没有增长。这几天，那印度的话，它因为有封城了，它已经所有城市都不能出来了。现在我们看到已经有很多国家是没有增长，这是有一些国家的开始的控制的力度可能是加大了，然后呢，民众的这个意识也有所加强，所以呢，就是会逐渐出现一个比较好的一个现象，零增长的情况。
这就是现在的这一个所有的这个疫情的数据情况。感谢您的收听，欢迎您关注我的账号给我点赞关注，谢谢。